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美国加州临床心理师 Kate Lance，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来跟大家讨论一下7种你可能会有暴食症的现象，我们一起来看看吧。我们可能在某些时候呢，多多少少都还是会有一些暴饮暴食的一个状态，例如说可能过年过节啦，大家就是有好多好吃的东西，你总是会忍不住想要多吃一些，又或者是呢生日啊、节庆啊，或者是出去旅行啊，有的时候我们就是会忍不住多吃一些，但是这些不代表你有暴食症。那我们所谓的暴饮暴食或者是所谓的暴食症呢，其实通常是指说你的暴饮暴食呢已经到一种失去控制的一个状态，而且呢这其实是会让你感觉到非常的内疚而且不开心的，那它其实会造成你的身心健康非常的一个严重的一个状态。那我们今天就来跟大家讨论一下有哪些部分呢，可能你必须要去看一下你自己有没有这样子一个症状，你跟食物之间的关系是健康的呢，还是也许你有可能有暴食症的一个倾向哦。就是你通常呢会比一般人吃的还要更多，那通常呢一般人可能就是吃一吃大概饱了就会停了，但是呢你即使是吃饱了，然后甚至觉得还是甚至不太舒服了，但是你还是会必须吃到一种觉得自己的胃快要胀掉，觉得非常想吐啊，很不舒服的状态，你才有可能会停。这是第一个。是你会有一种很强烈的一种进食性的冲动，也就是你会花很多的时间在想你要不要吃这个食物，然后呢你在吃东西的时候你会完全的失控，也就是在那个当下你是没有在思考的，是不断的在吃东西，就只是吃东西，但是没有任何的思绪在。可能在吃完之后你会告诉自己很懊悔，然后你会希望自己以后都不要再这么做了，但是呢就算你不饿，你那个时候也不会停下来，然后每次只要一有事情发生啊，或者是一有这样子一个冲动的时候，你就是会想要去吃，然后停不下来。是有的时候当你觉得有压力啦、很无聊或者是不开心或者是感到焦虑的时候，就会导致你有暴饮暴食的一个状态。就是你吃东西非常的快，就像我刚才说的，你可能吃的时候完全没有在思考，也没有细嚼慢咽，所以你就是吃，然后通常吃了很多之后感觉到恶心，或者是肚子非常的胀，然后但是你还是会不断的这么做。这是我们常见的，就是吃完之后你会觉得非常的羞愧，非常的沮丧，或者是非常的内疚。那即使呢你很想要停止，但是通常最后你还是会继续这么做。也是我常看到的，就是你会自己偷偷吃饭，又或者是呢会自己吃饭，因为你一样像我刚才说的，因为你会觉得非常的愧疚，所以呢通常你可能会对于自己吃的食物的量过大感到非常的丢脸啊、羞愧啊、尴尬啊，所以你就比较不会在大家面前吃东西。通常你可能在大家面前看起来是一般的，但是可能是夜间啊，或者是大家不在的时候，或者是自己一个人在家的时候，你可能就吃的非常的多。第7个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呢，你每周至少有1次的时间，而且大约至少要有3个月以上的时间，你都会这样。那可能这些警讯就代表你很有可能有暴食症的一个现象。那其实呢，目前我们还没有所谓的绝对的原因去知道说是什么样的因素引起所谓的暴食症。但是我们在临床的研究和临床工作上面发现呢，暴食症呢是跟所谓的愤怒啦、创伤啦、悲伤啊，还有无聊啊，跟焦虑这些症状是有正向相关的，而且会因为这样子的一些情绪而引发你做出这样子一个冲动的行为。所以呢，会因为这样子的一个暴食症对于你自我概念
然后对于你的情绪，也就是平常的一个心理的状态，还有你的人际关系、生活技能都有严重的影响。那你可能也比较不会感到开心。那一般来说呢，有暴食症的人呢，通常也有可能会伴随着有肥胖症。但是因为我们在暴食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常常会吃含糖量比较高啦，或者是脂肪量比较高的啊，又或者是碳水化合物之类这样子的食物，来满足我们的那一种冲动，然后满足这样子的一个欲望。所以通常这样子的一个患有暴食症的人呢，也通常比较有高风险去患有糖尿病啦、高血压啦、心脏病啊等等这样子的一个慢性疾病的一个风险哦。所以如果你觉得你自己可能有所谓的暴食症的一个现象的话呢，非常建议你去寻求专业的协助，透过心理师啦，或者是医疗人员啦，我们可以去针对你目前的状况来去帮你了解你的饮食习惯，然后或者是帮你去了解你要怎么样可以试着透过一些方式来抑制你暴饮暴食的一个冲动，甚至有时候可能会必须要配合吃药来进行一个治疗。不管怎么样，都是希望你们都能够有一个健康快乐的人生。不知道你对于暴食症这样子，或者是饮食失调这样子的一个症状或疾病有什么样的想法呢？又或者是你身边人有这样子的经验吗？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哦。我们下次见了，拜拜。